Dimitri. Suis. J'ai eu une urgence pour moi. Pas retirer. Si on se tient tout le maillot, c'est bien. Pas pour faire Dimitri.就归我了！你果然又要不顾同门死活了吧？任务的目标不是救你，不自量力的废物！你这个祸害！ 根本不配做不行爹的弟弟，救我！好，那就连这头高兴的饕餮残灵一起拿下。 星的一斩，竟能废掉中间的护体罡气，不，没那么简单。好机会，我们快走。 喂， 饕餮残灵在我手上，你想要就来拿。 吩咐，倒海震月。只有你，你罡气还是这么霸道。不过，我能断他的尾，便能再破一次他的罡气，然后再用倒海震月炮。
致命一击。一炮，第一炮浪费了太多灵力，现在只能勉强困住他吗？竟然还能召唤爪牙，可我已是强弩之末了。这么急着恢复罡气，是已经迫不及待。
及陛下的破绽，否则败的会是我。天地无极，星河斗转，快动手，把握机会。那就是饕餮残灵，危险，别碰。你要找的是我，这是步行天的刀，拿起来，它是你的了。然后，让我看看你的觉悟吧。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既然当初选择做一个废物，为什么不安安分分地做下去？为什么要成为不家的继子？根本就不爱那个地方。难道？是为了我吗？天真又愚蠢的弟弟啊，你还不明白吗？在我心里，你只是一只永远长不大的小狗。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真让我痛心。想要超越我，凭什么？功绩、名誉。要的实力无法驾驭饕餮，
再犹豫什么，动手吧，只有让我消失，你才能彻底解脱。但在那之后，你又该用什么模样活下去呢？这世上再也没有爱你的人，也没有你爱的人，只有无尽的黑暗和空虚。那就是你要的吗？闭嘴，闭嘴！哼，这样也不错，对吧？至少能死在我的手中。永别了，我的弟弟。不要。步摇，听得见我说话吗？师父，圣谨言，你现在很危险。来，赶紧喝一杯，不然很危险。你醒醒！给我滚开！别管他，我们离开这儿。蠢货！真正的蠢货是你啊！此人三番五次阻碍于门，方才更是扣下那鳞片，迟迟不给。这等心怀鬼胎之辈，你不杀他已经是一种慈悲了。快走吧，别陪他一起宿命。快走，你不能死。够了，你还没完全融合白蛟逆鳞，别再吸收另一份饕餮残灵了，算我求你。我需要力量，别妨碍我。
你这个坏东西，原来是以身作饵，反过来打师姐的主意。男人呢，都是一个样，嘴上说着不要，私底下却把人家强拐到这荒郊野里了。不过那个参天小子，你真的信任他吗？方才那一出，你怎么知道他不是真心想要出卖你呢？少废话，拿下你，一切自会水落石出。来，尽力取悦我吧。解决掉你之后，就轮到那两个。这可不行哦，姐姐还没尽兴呢。太弱了，太弱了。刑天的灵位还在浮生阁上，你不在乎？那一晚，步刑天身负重伤，也是逃到了这里。你们可真是兄弟同心呢，得手了，悔恨吧，哭泣吧，然后成为我的玩具吧。该死的，就差一点点，你逃不掉的，就和你那大哥步行天一样。你说什么？不用管我，追上去，别让他跑了。好的。别跟着我。
去饕餮残陵，别太放肆了。既然无法回头，那就一往无前。不错嘛，小野狗，作为奖励，姐姐就在这扇门后面多等你一会儿。最后一个，就剩下最后一个了。我做到了，只是惊醒。哥哥，对不起你，还有不遥，对不起，谢谢你。
给我滚开！没事吧？好了，那个一直缠着你的配角终于滚蛋了。什么？那么开始吧，经典剧目《跨越生死的兄弟重逢》。哥哥。惊喜吗？意外吗？啊！未干的小野狗，姐姐看你是欠调教了。放心，姐姐不会一次就把你玩坏的，你还有用处，到时你就会痛哭流涕的求着自尽。
生死相搏，心有旁骛，真是笑死姐姐了。你也配当影戏的最强新秀？你们这些重置，就和那个愚蠢的步行天一样，对真正的力量一无所知。用你们的身体来好好体会吧，恐怖与绝望的滋味。坚持住，想办法拖延时间，等我们的消息。你们要干什么？你们这些愚蠢的蝼蚁，什么都不明白。这世上没有人懂得它真正的价值。不加不懂，你不懂，他更不会懂。但是我懂，就算被足以毁灭百人的死力之气灌入体内，每个人也没有受到半点污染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根本不需要什么饕餮残灵，更不必费心调教你这条顽劣的小野狗。只要步行天乖乖地从了我，死力之气便将彻底为我掌控。将重铸园林，摆脱天神为我们先祖套上的枷锁，万古千秋，逍遥永生。可他拒绝了，愚蠢的拒绝了，断绝了我唯一的希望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甚至愿意与他分享长生之果，可他竟然拒绝了我。我解剖过玄霄每一个家族的园林，没有一个。我压制不了他多久。没有一个。快动手！一个像他那样的人都没有。现在助我！但是步摇，相信我，我们动作越快，步摇的危险就越小。我知道了，没问题。万一事不可为，也能用老师给我的天衣，把步摇和燕寒安全送走。我没事，你们怎么样了？田大哥说，我们可以设法将山墙顺水逆转，这样一来，你想死力
四成，足够了。相信我。这只大妖的气息已经是饕餮宿主的级数了。此妖乃玉浮山妖族之霸，重石羽，请小心。不妖，注意保持距离。找死！开什么玩笑？真的把我当成废物了吗？你真的这么想吗？不，我没有。失去了本不属于自己的力量，就自暴自弃。行为才是真正的废物。我不是废物。是吗？那你在怀疑什么？又在犹豫什么？站起来，小心！不要，你没事了，让你担心了，抱歉。就是这样才有意思啊，来吧，三星，我要来说出全力。
瑶，我还撑得住。天一，明白，那我便开始了。沾染了白蛟气息的园林，残留了红鸾真意的赤羽，忠魂归来，复寻其主。二位，我留在此处维持，请速去速回。走吧。你逃不掉了，吃掉你，我才完整。今日我便要将你彻底毁灭，不单单是为报我哥哥和商纪言的血仇，更要以此慰藉那些因你而葬身九渊的亡灵们。是我的。亲自出手，我要吃掉你的园林，就像吃掉步行天一样。今日我就要你血债血偿，不死不休。吃掉你，我将成为。
架于仙族和妖族之上的存在。王，黑无常，你完了！不，我不是，我不是黑无常，我是殷红。什么？殷红？你不是殷郊？什么人？虽然已经迟了，但我还是要感谢你，让我从无尽的黑暗中苏醒。我叫殷红，是古神州殷商王室的末裔。上古封神之战中，妖狐妲己奉了神明的意志，祸害殷商。这妖孽蛊惑父王，害死了我与王兄的母后，殷商覆灭了。我在九霄天界被王兄唤醒，他将我变成了受死力之气操控的傀儡。是的，我的王兄殷商太子，还神盟誓的主宰殷郊，我成了黑无常，一具傀儡。我恨王兄为什么变成了疯子？为什么这样对我？王兄要向神明复仇，可最终自食恶果，被死力之气反噬的他被我舍弃肉身，只能将元灵寄宿在法宝落魂中杀。
所以他需要饕餮残灵，需要我。但现在你才是他的新娘。这次真的就是最后一次了吗？你这个狡猾的家伙，总喜欢装神弄鬼。不瑶，一切都结束了吗？嗯，我打算先回一趟茉莉，我的族人还在那里。你呢？要和我一起来吗？不，我有要去的地方。啊？去哪里？去找商锦行，带他回家。